想起故乡，目屎就流落来。免看伊请你放心，我的阿母。一首歌道尽对家的思念。赖伯伯今年75岁了，坐在昔日的家门口，如今眼前却只剩一堆瓦砾。阿姐在那边，阿姐，阿电阿卡，到这吼，阿姐阿姐有电动门，来我怀念来看看嘛好。在断垣残壁中，试着找寻一滴回忆。住了一辈子的家，因为征收，一夕间夷为平地。时间回到今年9月，清晨突袭，怪手无情。我这样，我现在都走不动了。房子住就借住啊，911他要来摘都没有钱。时隔2个月，再回到熟悉的果菜市场，已经围上铁皮围篱。这个空空，你看，红白白，啊，绿白白，啊，另外啊，物件我拢带在内。高雄市府祭出铁腕，就是因为民国62年征收高雄石泉果菜市场，目的是要解决淹水和交通问题。不过延宕了40多年，经历8任市长，从吴敦义到谢长廷以及现任陈菊，都无法与居民达成共识。究竟问题出在哪里？在60多年的时候呢，平阳讲那时候有80几%的80几%的已经都同意了，而且领了补偿费了。啊，照理讲是不是另外20%就可以去强制执行嘛？因为你不要嘛。那另外的20%里面，差不多有4%没有领钱，有差不多15-16%是因为有争议。争议就在于80%住户同意，这数据从何而来？居民表示，当时高雄市府利用手段向3位大地主取得土地，再加上公有地，总面积达79.9%。所谓的80%是土地面积，其余地主并没同意，认为征收程序有瑕疵。是拿出一张行政判决说他们赢了，好，行政那个征收有没有效？72年那一张，那为什么都不拿出说71年？雄市政府拒绝发还土地的处分，就是被内政部撤销。果菜市场北侧因为历史发展产权复杂，120户不同一户，持有土地的只有13位小地主，大部分属于有屋无地，因此被市府认定占有和违建。你有没有考虑到说别的产权不一样的人，我们同样是在这一块土地生活了30-40年以上了，不要说人家一开口就指责人家来占有。我住在你家是假期，我还没出事，我阿公在你家建筑啊。好，我电农，我无遵守，阿无有这钱你跟我讲。有屋无地的身份背负违建罪名，如果同意征收，只能领取补偿金，并没有安置方案。果菜市场这个个案最大的问题就是当初征收补偿地价偏低，给他一点钱补偿费，他根本出去租2-3年就花光了，他就变得没有安家立命的地方嘛。高雄市府针对13位地主规划出安置方案，未来将盖出20户、建平24平的2层楼店面，租金每个月3000元，供原地主使用。但问题来了，不得任意转让权益。他跟地主说：“啊，你们低调一点，你们住在里面，我们也不反对。”公文上写着“不得任意转让权益”，出租算不算转让？存在着模棱两可的解释空间。几万的心里面，在我们家的心目中，不是是220万的当取代。我立马请问姐公德啊！安置不周全，补偿不合理，标准一变再变，这也难怪政府每回碰上征收案，人民就会站出来。问题在哪里？在僵化。县市政府可能心态上有问题，可能某些地方要表功，某些地方有财政目的。就要速度要快，然后又加上我们刚刚讲的这些程序又好像有一点冗长，啊，就变成到后来，啊，就反正你不抗争也不行啊。100年土地征收条例修订后，改以市价征收，但光谈数字恐怕还不够，政府必须展现诚意，充分与人民沟通，给予尊重，而非落入黑箱作业的窠臼，才能达到双赢。